买一单吧。叔叔阿姨们，就来一单吧。我父亲在这后山种了一大片，马上就要过年了，还没有卖出去。他只会种，不会卖，所以我们也想放在网上卖一卖，便宜卖。买一单吧。我们全家向大家保证，真的不是骗子。虽然我们没有那么多粉丝，但是品质都是实打实的。不是你吃不起，而是你不知道，甘草枇杷是天然的碱性维 C 食物，这可不是普通的枇杷干。甘草枇杷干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甘草精华，吃上一口，冰冰凉凉，清清爽爽，整个人都是感觉润润的。老一辈的人都知道，入秋就要多吃枇杷，少吃鸡鸭，少吃糖，原料都是福建的大五星枇杷，经过人工采摘清洗后，搭配优质老甘草，10斤优质原果才能熬制出1斤甘草枇杷，更大程度地保留了营养成分，没有乱七八糟添加，每一颗都是这样好的品质，吃起来软糯爽口，甘甜清润，真的吃一口润好久。还没吃过的姐妹，赶快抢购吧！就是这个最近卖爆的甘草竹盐枇杷干，源头工厂为了冲一波年前销量排名，特意来一波大活动，买1袋送1袋，还给你包邮送到家，价格简直太划算！赶紧抢，赶紧抢！趁着有活动，我赶紧多囤了几袋。现在我每天都要吃点这个枇杷干。普通人都不知道枇杷是碱性食物，它富含丰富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和黄酮类物质，常吃是特别好的。一口下去，酸酸甜甜，软糯 Q 弹，还不粘牙，全家人都抢着吃。寒冷冬季必备小零食，咱们嗓门的好搭档，都是精选的高山5星大枇杷，经过老师傅古法工艺3蒸3烘制作而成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等人体所需微量元素，搭配内蒙红皮老甘草，肉厚饱满又清甜，浓郁的枇杷果香味沁人心脾，柔软的绵密感，一口下去香甜软糯，竹盐的咸与枇杷的甜融合的恰到好处，没有乱七八糟的添加，家里有老人、孕妇、孩子的都可以放心吃，不管是当做零食享用，还是搭配下午茶，都非常合适。关键今天活动价格便宜。